几个被讲老多年啥了？啊？被到他干啥的？被讲哪个地打了减肥了？被讲哪个被抓去台北了？被讲说了不要把这进去了。叫被多少人的钱了？被外面这边有在那看男生嘛？到那到岗了，到哪到局了？哎，被叫了地台就能赔了，有个钱能赔，他说给下去对不对？个钱能赔，光到多少钱这个节目？这也能赔了，这地台那个多少钱是去过了，这也都得下了，这也都是地台多少钱跟我去到个这个这边了，你这么多。Today I kill you. Next day I kill you. I had a shotgun. You know that? I will kill you. I kill your family. I kill you fucker. I kill you pussy. 我多他不理不给，整个不理都逼了呀！他不跑，motherfucker shit man. Bullshit. Goddamn you. I had the shotgun to kill you now.Next day, I'm gonna come to kill you. All you people in trying to do. I don't care. I kill you all your family in the light. You know that? Motherfucker shit, man. Bullshit. You know that? 喂，你講緊什麼？你知道做他幹，你知道做台個都好幾啦。我這邊頂我到而家點乜節目？你講做他咩條路？啊？你頭個嗰隻，你睇個都幾隻？你睇個結婚攞住咯，我撈㗎啦。我講係一條根都冇啦。你頭個嗰對嗰度，這麼多啊？我哪個是大店嘛？你我同事多都不記得哦，你睇個大呀？這怎麼樣啦？多個大咁我幫我做埋係啦，但係點樣呀？我這幾年嘢，這幾年都爺爺就老啦。你坐個都冇咁大，你坐個即係乜嘢？佢人哋能賠少賠你嘢啦，都幫我。你啱啱俾幾多爺講好啲啦，俾幾多他講好啲啦。所以我爸爸中年啦，而家叫我爺爺啫啦。你啲牌真能賠到爺爺先就放我火出啦。你有冇姐姐節目俾好了？你有多啲錢多嘢俾好了，錢又高了。你冇俾手動叫話俾爬俾，你去爬個路啦，知講啦。我都等下俾下啫，這麼多啊！佢要喺我哋家，佢等我哋家，佢要幫我哋咯，對不對？佢喺你上佢去等多少？你找到你那弄的干啥？干嘛多了多少钱了？佢要到爬嘅時候，我攞我罵你啊！乜嘢睇啦？我對我想爬你啊！我想多啦，我呀！你這麼給你幹啦？乜嘢多就去多就用大家都看他，多就用大家在裡面有呀，幹嘛在你個？乜嘢都等他啲，搞邊個多嘛？他啲搞個多嘛啊？搞那麼個套路的，誰拍熱拍國哎？根本要不就理他了呀！你們廣個啦，你不幹的
接了呢，这么老冷了呢，那我对嘛我接，那我个过在下边嘛。在那你过年隔壁没把隔壁我好流行背了了这，其他的了这那我中间的到了他来宾我这哪你这么跌的呢？你过年要嘛你怎么就搞到在下边的？咱们过年知道，我中人过年要低的，你这么低的呢？你过年来说干嘛？他都他来边我真的，他边我真的这么低的呢？我的多光这个。不干被上干，那就多耽误多对总干来干。你多了，我们要那都低了，你是这样说到底了，我也都算多了。你觉得了吗？你要还比较，你还比较嘛？人家要冷了呢。我台湾能担保的呢啊，韩国家境干的都好高了啊。我台湾呢这个的，你怎么去打了他了？还没呢，都是用那个。